麻辣碰到大香蕉，大香蕉碰到小凤梨，麻辣嘞麻辣嘞，小凤梨碰到小香蕉，小香蕉碰到大香蕉。等一下，为什么不可以自己碰自己吗？自己吃根香蕉。就少拉嘞，这个意思呢，就让他过年的时阵大家拢吃到足好诶。对对对，稍微运动一下。普通是较无运动。麻将桌上会人输掉，输啊就输啊，搁咧卖拉嘞啦。怀疑当怀疑是卖拉。这个运动啊，这个单元游戏真的是手脑并用啊。对，手忙脚乱。我想爱玩这个游戏。哦。所以我带了一根挂高白挂。你这是葡萄啊？不，苹果。苹果。被剪歪的两条。banana。本来蛮适合香蕉，不过呢，什么蛮适合我啊？是，来，我们今天特别来宾很多啊。对对对，你先透露一下，你会猜谁赢？我们先请特别来宾出来之后，我们再来猜，好不好？先把他们请出来。第一位，李建荣。哎，第二位，张兆志。耶。第三位，彭丽。第四位 ，Dicky 来介绍。第四位，第四位是蔡润。蔡坤。好，第五位呢？我们的位置是张秀清。第六位的小刚。第七位傅威。好，第八位是我们的 Dicky。现在我希望来猜一下，你猜谁会得到今天的金牌？我在想哦，这些水果当中哦，其实我们小刚给人家平常给人家感觉他很灵巧，还有这个葡萄哦，葡萄，你觉得他们两个会得到？葡萄比较厉害，他们两个互生很高。我今天要是输的话，一定是输给他。没有，我比较看好啊，蔡润。蔡润？什么？润啪嗒的润？哎，你跟我看法一样。我也是看好他，他反应可能很快。为什么我反应不好，我都慢半拍耶？这个游戏如果是最后是第一名的冠军的人，我们有送个金牌要给他，哎，鼓励一下。但是我觉得为什么会说蔡圭会呼声很高？有可能因为他好聪明哦，就选一个榴莲，榴莲不太顺口，人家会讲麻辣西瓜。榴莲好像会比较难讲一点。不，经理这么一讲，他的大家都会讲榴莲。可以开始练一遍。榴莲。好，来，今晚开箱。大家卖拉嘞，输了你就少拉嘞了。这将是97年最轰动的一个新的游戏，只要记住本游戏最高指导原则：言不由衷。也就是说，大的时候记得动作要比小，说小的时候动作要比大。也就是说的和比的必须完全相反，完全相反哦。只要记住这个原则，你将会是我们的拉嘞冠军啦！从哪开始？我们就从 banana 开始。好，从 banana， 好不好？香蕉。好，老师音乐。3, 4, 麻辣嘞，麻辣嘞。大香蕉碰到小西瓜，小西瓜碰到大香蕉，麻辣嘞，麻辣嘞。大香蕉碰到小榴莲，小榴莲，大香蕉。其实我觉得要怪美凤姐，刚刚就是一直提醒榴莲，自己吓自己啊！明其实蔡姐她每次都知道，她很紧张，流不出。我们要请今天蔡圭来面壁来，进入洞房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从苹果开始，好不好？好，老师音乐 ，3, 4，慢来来。大苹果碰到小番茄，小番茄碰到葱。哎，等一下，秀清已经死了。秀清已经错了，秀清也错了。我说他大苹果碰到小番茄啊。哦，又被喷一次，大家都看到一次。
撒油拿拿放水，大家都看到了呢。对，还有一次机会，为什么都没有？润，关你一个造出来。润姐，润姐又出现了，润姐。从秀根再开始，老师音乐。手边的大小也要变了。香蕉碰到小葡萄，马来西马来西，小葡萄遇到大西瓜，大西瓜碰到小香蕉。我们可以在这个当中的加入，有人来西瓜，来换另外一个西瓜。来，这个亚威当榴莲比较好，我这个给你，那你自己选好了。你喜欢当榴莲还是当西瓜？榴莲比较好啦。我不喜欢吃榴莲了。喜欢吃啊？我不喜欢吃榴莲。不喜欢吃榴莲。没关系了，但是那你喜不喜欢吃苹果？要换啊，那换苹果好了。那你两个都带好了，两个都带。现在就要从芭乐那边要开始，好不好？芭乐那边开始。好，来，老师音乐。最碰芭乐，芭乐，小芭乐碰到大凤梨，小凤梨碰到大芭乐。马拉嘞，马拉嘞，大芭乐碰到大香蕉，大香蕉碰到小凤梨，马拉嘞，马拉嘞，小凤梨碰到小香蕉，小香蕉碰到大香蕉。等一下，为什么不可以自己碰自己吗？自己吃根香蕉。好，我们现在就从苹果开始，好不好 ？OK。好，老师音乐，要快一点点哦。大苹果碰到大凤梨，大凤梨碰到大苹果。大苹果碰到小芭乐，小芭乐碰到小凤梨。小凤梨碰到大芭乐，大芭乐碰到大凤梨。大凤梨碰到大葡萄，大葡萄碰到小芭乐，芭乐嘞，芭乐嘞，小芭乐碰到小葡萄，小葡萄遇到大番茄，芭乐嘞，芭乐嘞，大番茄碰到大小苹果。我的动作真的比也不算正确，我只加了一个字小苹果。我告你，他说大番茄，润姐，我刚刚口口气都不行。润姐，对不起，为什么可以？哦，不可以的。刚刚我们要请这个番茄面壁了，好不好？既然蔡润也说话，撞入洞房。现在呢，我们一样就从芭乐开始，好不好？好，老师音乐。芭乐，芭乐，小芭乐碰到大苹果，大苹果碰到小番茄。哎呀，小番茄不在，番茄在哪里？喜欢念一些这边没有的，他太想他了啦。没有，他们很无聊，在后面叫他出来看镜头。你去玩好了。好，来，我们来，请进入洞房。哎，那我要跟他一起进去。瑞姐，好，就控制一点哈。好，我们现在是有水果越来越少，凤梨、葡萄。啊？喂喂喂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公共场所干什么？哎，这个节目是大。大人小孩都看的节目。现在呢，我们可以从这个葡萄开始，好不好？葡萄开始。好，那老师音乐可能要快一点点哦。Three， 慢来嘞，慢来嘞。小葡萄遇到大芭乐，大芭乐碰到小凤梨，慢来嘞，慢来嘞。小凤梨碰到小芭乐，小芭乐碰到小凤梨，慢来嘞，慢来嘞。小凤梨遇到大葡萄，大葡萄碰到小芭乐，慢来嘞，哎，好厉害，慢来嘞。小芭乐碰到小凤梨。小凤梨碰到大芭乐，芭乐嘞，芭乐嘞，大芭乐碰到小凤梨，小凤梨碰到小芭乐，芭乐嘞，芭乐嘞，小芭乐碰到大凤梨，大凤梨碰到大芭乐，芭乐嘞，芭乐嘞，大芭乐碰到小凤梨。像我刚刚说的，我就说这两位很厉害，果然就两位要争。
金牌了。太重了。哎呀，这两位是谁得到金牌了？来，耶，我们要给他们加油了。好，老师，音乐。小葡萄碰到大凤梨，大凤梨碰到大葡萄。大葡萄碰到小凤梨，小凤梨碰到小葡萄。小葡萄碰到小凤梨，小凤梨碰到大葡萄。大葡萄碰到大凤梨，大凤梨碰到小葡萄。小葡萄碰到小凤梨，小凤梨碰到大葡萄。大葡萄碰到小葡萄，小凤梨碰到大葡萄。大葡萄碰到大凤梨。讲学会是有点脆脆了，大葡萄碰到大笨蛋，所以呢，爱改了就爱改了，差一点，差一点，我们要恭喜我们的优胜得主，就小刚。副手哇，你看看，哎呦，这么大块啊！反应最快的。今天非常谢谢各位的光临，谢谢耀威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